一直到周代的初年，仅仅在我们今天的中原地带，大家知道有多少国家吗？3000多个。到周朝的初年，只不过夏、商、周，他的国力啊比较的强大，他的国君像大禹，比较有道德上的威望，所以呢，受到别的小国的拥戴，起到什么作用啊？主持公道，主持正义，领袖群伦的这么一个作用。儒家对夏商周这三代是有独特的看法的。什么看法呢？儒家认为唐尧啊，这我们讲过的禹舜这样的时期，还有大禹的早期，尧舜禹这样的时代是什么？是天下为公的大同时代。我们知道孙中山先生最喜欢提天下为公，这四个字是出自儒家的。儒家传统当中认为尧舜禹三代是天下为公的大同社会啊，而夏商周是什么呢？夏商周虽然不再能够做到天下为公，大家已经有私心了啊，每人都有自己的小算盘，但是毕竟还能够遵守礼仪，君臣、父子、夫妇、兄弟之间的规矩依然还在，还没有像后来那么乱，并且能够按照才能来使用人才。所以夏商周是什么社会呢？小康社会。尧舜禹是大同社会，夏商周是小康社会。这就是我们讲的小康社会的最早的原型和来源。小康社会最早就是用来形容夏商周的，当然这跟我们今天讲的奔小康的小康不是一个意思啊。今天咱们奔小康已经有新时代的意义了，但是它的历史根源就在《三字经》里提到的夏商周三朝。夏龙禹，商有汤，周文武，称三王，夏桓子，家天下，四台散，天下设。按照皇帝直至尧舜以来的传统，王位的更替一直采用推举贤能的方式，也就是禅让制，包括大禹也是一。